攀岩。好，踩点标位。好，紧接着下来，阿萨。来擦大腿麻掉，还有不是某个部分。Nice， 好了，接下来，因为有的人也要赶捷运回都立后，等一下就是我们唱一首歌曲，不是我们的，是我们的好兄弟小鹿凯乐团的主唱喇叭告他所做的歌曲，那叫做，这个唱给你什么？看得出来，你12生肖应该是属公仔。开玩笑的，等一下出去不要打我翻。那个我们的好朋友他做了一首歌曲，我蛮喜欢，好几年前的时候就唱这首歌。这首歌叫做《卢凯的姑娘》。然后我会唱2次，第一次是这里，下一次是什么时候？等一下我们不知道，先卖个关子，会不一样的感觉。好，为大家带来这首卢凯的姑娘，会唱的一起唱好吗？喜欢看着你佩戴百合花，在舞圈里跳舞。卢凯的姑娘，卢凯的姑娘。喜欢看着秋千摆荡后你羞涩的模样。卢凯的姑娘，卢凯的姑娘。我就是喜欢你，穿着传统的服装，跳着传统的舞步。卢凯的姑娘，我就是喜欢你，穿着传统的服装，跳着传统的舞步。喜欢看着你佩戴百合花，在舞圈里跳舞。卢凯的姑娘，
快点唱哦。